看这一题，他说有关影的叙述，下列何者不正确？我们看 A 选项，他是导电性最佳的金属，这个对了。哦，银是导电性最佳的金属。再我们看 B 选项，在空气中易与氧化合成氧化物，这个不对了。哦，它的活性呢很小。再我们看呢 C 选项。在自然界中有一部分以元素状态存在，这个对，哦，因为它的活性很小，所以它有一部分是元素存在，有一部分是化合物存在。再我们看呢 D 选项，是银白色有光泽，这个对，所以错的呢是选 B，